艾米花了19.9在网上买的这种蓝色的蜡，她说做捏捏一定会成功。我咋这不相信呢？如果我不成功的话，我现在跪下来给你磕头。好，来吧，开始。把这个放上去，这个手感就感觉非常的厚实，来抓一坨，好有弹性。嗯，这是我上次买的晾衫扇，这次终于能用上了。撒上去，接下来我们就是静静等它晾干。这个好像可以了，这个不粘手了呀。那我们就赶快来抽膜吧。哇，这个还挺紧。 一脱就掉。哇塞，哎，它是不粘手啊。好可爱的小猫爪，而且它还不容易扯坏。捏着好紧呀，好舒服呀。做个大的，做大的给我。我们再做一个这种小蝴蝶的吧，小蝴蝶的好看一点。别用那个蓝的，给你拿来这个大的。我勒个豆，用它一锅就出来了。现在把所有的都揪进去，一锅画出来，一大块。加油吧，画吧，孩子。还是这个垫的快，现在已经都开始融化了。如果做成功了，明天带给老师同学都能拿一份。老师会让你站在外面罚站的。这个已经画好了，但是已还开始冒烟了，怎么？害怕，因为它有可能会这样。我们现在给它倒进去吧。做一个爱心的。再做一个这个蝴蝶的。哇，完美。来撒上灵魂滴滴。哇，这料也太足了吧，好看呢。这个大的这里面还是软的，这个等的时间要久一些。我们把它放在冰箱里冰一下，是不是更好脱模？快快去，我去放。打入冷宫。还买了一些这种袋子，等一下做完了装这里面捏吗？对呀，其实这些塑封袋在网上买很贵的。那我想知道你这花了多少钱？19.9啊！19.9买这一点啊？哟，零花钱给太多了吧？下个月开始苛刻一点。不要。好了，给重要的时刻交给你。来吧。哇！成功了。像一块蓝色的水晶一样咚咚的。嗯，我捏捏。哇，这个捏捏好舒服，它又捏不坏。是的。好啦，我们来看下一个。哇，这个也好看。这个怎么一做就成功了呢？啊，我也不清楚呀。真好看，就是里面气泡太多了。哇，这个花的也脱模成功了，中间还是硬的，但是它捏起来手感不行。对，因为它太薄了的原因，没有前几个舒服，也没有前几个好看。这三个全部脱模成功，我选前两个，剩下你自己选吧。哎，我要那爱心的，给我爱心的，你给我一个，我给你买5斤蜡。好，好爽啊，好解压呀。好了，不要忘记5斤蜡啊！你赶紧出去吧，我要睡觉了。啥？我忘了。